观境跟修行的案例，其实我们崔师兄他也能够像我们刚刚讲的，他能够有一连串的所谓的影音式的一个观景的一个部分。那听说他也去参观过所谓的华严净土。哇哦！那华严净土到底有长得什么样呢？建筑有什么样的风格呢？那又是什么样的装修色系呢？那我们有请崔师兄帮我们尽量的详细的分享一下，这样子的话，可能就能够助长我们对于修行的信心，我们也能够向这方面学习。那我们有请崔师兄。谢谢宝源师兄，还有所有参加我们线上读书会共修的师兄师姐们，大家好哈。那这个观境来说的话，那基本上其实我认为哈，那因为我们在真元宫修行，这边是身心灵成长中心，那有开启神视啊。连接高我，那在整个我们即使是开始修行，我们的能量跟维度上都一直是提高的。我们经常都有在执事，还有在发心去度众生，还有学习所谓的功法，以及读会学。那其实我们的小我神识，他学习的速度，只要你精进的话，它其实是成长的相当的快的。然而华严净土的部分，那我之前不只是我啦，那还有很多的师兄姐其实都一同上去。那我反而我今天现在我会去想分享我即将要去演说讲解的维摩诘经佛品。那整个在香积佛品呢，它其实离我们呢相当的远哦。那在经文上面来讲的话，是超过42恒河沙的佛国土，其实来讲是非常非常非常的远的。那我们其实在场的这几位，我们这几位师兄姐，我们有的师兄姐都在弥勒老大带领之下，我们都有去。我不晓得师兄姐可不可以先静下心来，自己来问问自己的小我。在不久这之前，我们都有去过香积佛的国土，师兄姐可以验证一下吗？有的请举手哦，有没有师兄姐可以验证的？哦，树立师姐啊，哦，文明妈啦，不记啦，盖贼人呢，超过10位。当然啦，不用讲啦，班长跟副班长，还有公主，其他的师兄姐我就不点名了。对，所以我会觉得说，其实我们在高我的指导跟领导之下，宝源师兄你也去了，我跟你讲，哦，你自己先 remark 一下，你可以让班长验证你的小我，跟你自己也可以确认啊，他们都可以知道的，因为我们的维度都在这几位的师兄姐之下哦，他可以类似有所谓的管理权代管啊，班长跟副班长跟公主，对这个华严净土不管是怎么样哦，诸法实相其实都是光，其实都是光跟能量，因为它的维度相当的高，那我们其实也无法去有待，对，因为它的维度跟我们能够去承受的维度或者是接受的维度是不一样的，所以这个只能够去参观，那但是基本上就是都是老大带着我们一同上去，而且是师兄姐们哦，我要加一个们一起上去的哦。那今天当然啦，这文明师姐跟树立师姐起码两位是有理解有跟上的嘛。那其实我们去很多的地方，或者是说我们不见得要去净土上。那我也分享一下，佛净土
是我们现在目前，因为我们有生嘛，人生就是一个枷锁，会有生老病死。那我们在这里娑婆世界的修行不过100年，当你起灵之后，你开始努力的修，你年纪轻，你也努力的修，你的维度成长的时间跟维度上是有一些时间真的不够了。那我们比方说好了，都算昨天有讲到，那弥勒老大他们那里至少4000岁，56亿7千万年，那维度更高，它的寿命是更长的，但是一定也要修行，你只要不修行，你只要有去造业，你有生事，或者是你造了一些罪，你就会下来，这个挺麻烦的。根据佛经上面来说，至少你要修到7、8七地菩萨或8地菩萨以上，才不会所谓的退转。那当然了，有很多的净土上都是阿比巴智，他有这么强的净土的修学，是最主要是在那上面有非常多的大善知识，让你去喝花酒的没有那么多啦。那静心清理的会比较多，讲经说法的多无论是西方极乐世界，他那里的鸟风都是由佛陀的禅定，皈依佛、皈依法、皈依僧，都有讲经说法。那香积佛国那里也是一样，他们那里的用香气就能够用让你归顺、柔顺、善解高的层次的意识的一个能量跟解法。然而我们这个娑婆世界一定是告诉你，你再发恶意念，你就会造恶业，你就会下地狱，你就会等等的。这个是用比较强硬的手段，最主要是我们这里的众生是五浊恶世，时代也不好，那善知识也不多，所以其实到佛净土，无论是华严世界，其实佛净土上面相当的多啊，只是说我们如果有心有力，那在真源身心灵这边，大家有希望也喜欢这类的一些方式的话，那也可以让我们在发心布施的师兄姐上多收集这些资料，而且我们都可以做共同的验证，各位都是连接高我的，开启小我的，其实坦白讲最有资格做验证，集体验证不要个人说个人的，自己胸口碎大石在这边吹大牛的，就是没有意思了。能够集体验证的，这个是最好的功法，更有说服力。那我觉得这个是最好的。那当然了，不单是佛净土，其实班长也有讲到说，其实我们在台湾的各大宗庙或者是说佛堂，其实我们小我都有所谓的驻点。其实我们是所谓的小我分身，已经像现在坦白讲你起灵半年以上，你的小我的分身数目已经是相当的多了，你都可以去各大宗庙去调尾边那就是一种学习，有能量在那里就是学习，增长你自己的功力跟灵力。这个我相信资深的师兄姐上面各位都应该很清楚那毁联也就是在能量的一个交换处，那这个都是如人饮水冷暖自知，能量有多强等等，这个都在你修行的一个本位上你很清楚的，这个应该都是很基本的啦。所以我会觉得说在真源身心灵这边怎么样的一个殊胜，其实都是在你内心感知上你自己的3个体嘛，班长有说了嘛，感知上面的感知力、感知体，外在的内心的还有你的智慧，你能够去想到你的维度跟意识心，守住身口意，那还有你的情绪体上面，那你就是不需要去投射过多外在不必要的这种情绪，还有转化成为慈悲喜舍这样的一个心态，
那无论是在你当下的我们这个娑婆世界，你内心的佛净土，还有你的小我，可以透过高我的引领，共同去到佛净土去参观，这个都是非常的殊胜。我觉得吧，在真元宫才有这么大的心念力，还有共同协作的一个方式。那这以下是我个人的分享跟报告，谢谢。非常感谢您的观赏，喜欢我们的影片，欢迎开启好运四重奏，点赞、分享、订阅以及开启提醒小铃铛。感谢您的观赏，我们下次再见。